乌色、乌色、乌奶色、鸟鼠仔色、肤色、火肤色、白肤、白色、亚蓝色、赤肤色、普光色、铁下白、粉红仔色、水红仔色、红色、靛红、紫两色、酱色、猪肝色、咖啡色、石青色、姜仔色、漆仔色、柑仔色、虎黄色、肉色、卡其色、鸡色、米色、黄色、鹅仔黄、黄褐、牛奶色、青黄、暗绿、金龟绿、青色、绿色、草仔色、赤绿、奥绿、赤毛蓝、沉青、重青、红色、蓝色、青色、水色、鸭卵青、橘仔色、紫色、石灰色。